我最近有在反思啊，就是包括我在内的许多热爱性能车的汽车编辑，整天在那儿吹啊，这个车操控怎么样，悬挂调教怎么样，漂移好不好上手，有没有驾驶乐趣？但是仔细一想啊，这些东西对于一些把车子作为日常通勤工具而不是玩具的用户来说，一点都不重要。市场表现证明啊，真正能让他们心动的，还真就是我们这些性能车爱好者嗤之以鼻的冰箱、彩电、大沙发。另外呢，智能驾驶辅助啊，也在近1-2年成为了一个非常热门的产品点。不得不说啊，理想是相对较早能把握住这个消费趋势的一个品牌，但是中国市场呢，是绝对不允许哪一个厂家存在舒适区的。一些友商啊，已经开始发力，甚至存在后发的优势。所以今天我就拿来了2款非常具有代表性的车，他们都把冰箱、彩电、大沙发以及智驾作为重要的卖点。理想 L8 和魏牌全新蓝山，接下来我们就让他们直接粗暴的 PK 一下，谁的彩电更棒，谁的沙发更舒适，谁的冰箱更大，谁的智驾更聪明。让我们直入主题来看一看彩电。那理想的前排呢，主驾这边是没有大屏幕的，而是一个方向盘上的4.82英寸的小屏幕。中控和副驾这边都是15.7英寸的大屏幕。主驾这个小仪表屏呢，它主要显示档位啊、电耗、油量等等这些驾驶相关的信息。不过好在它的抬头显示啊功能还是非常的丰富的。这种方案啊，用高情商的说法就是，厂商希望驾驶者把主要的精力都集中在前方路面上；那用低情商的说法就是，没有大的仪表屏又可以省点钱。蓝山这边呢，前排就是正常的3块屏幕了。那主驾仪表屏呢，比中控和副驾屏要稍微小一些，但它同时呢也有显示信息非常丰富的抬头显示啊。那它的中控屏和副驾屏呢都是15.6英寸，跟理想差不多，但是它的清晰度稍微低一点，是2.5K 的，而理想是3K 的。不过肉眼啊，基本看不太出来这个清晰度的差别。另外一个点就是蓝山的这个屏幕呢，它的侧面的边框更窄一些，只有7毫米，而且它这个屏幕啊，也要比 L8 的那个屏幕更薄一些。对于一台大6座 SUV 来说啊，第2排才是真正的客厅。客厅里要有什么呢？当然是彩电、沙发。那蓝山的第2排屏幕呢，比第1排更大啊，达到了17.3英寸，而且是个3K 的屏幕。小魏同学，打开第2排屏幕。L8 的第2排娱乐屏呢，比蓝山的屏幕稍微小一些，是15.7英寸的3K 屏。哎，这个规格是不是听起来很熟悉？对，就是跟它的前排的中控屏和副驾屏的尺寸是一样的。那我猜它们的硬件是不是也是一样呢？如果是的话，那又是一个优化采购成本的例子。彩电比完了，我们再来看看冰箱。那全新蓝山配备的是冷暖双用的冰箱啊，最低可以调节到零下6度，而最高呢可以50度保温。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它的容量到底能装几瓶水呢？刚刚我用这种小瓶的矿泉水啊，一共装了10瓶，但如果是那种500多毫升的稍微大一点的瓶子呢，实际应该是能装6瓶。理想那边呢，由于我们拿到的是23款的 L8 Max 的版本啊，那23款的 Max 呢是没有冰箱的，24款的 L8 Max 才配备了冰箱，但是呢24款的 Max 呢又是没有第2排屏幕的。如果你第2排的屏幕和冰箱都要的话，那24款的理想 L8 你就得选 Ultra 的版本了。终于到了测试沙发的环节啊。先说说主驾，那如果单纯从这个座椅的舒适度来讲呢，我觉得蓝山更胜一筹啊，因为它这个主驾呢，我觉得包裹性更好，它的座位比 L8 的主驾稍微再宽一点，但是呢，两边的侧翼的支撑会更好一些，而且它的这个包裹的皮质啊，摸上去好像更软那么一点点。另外有一个点啊，2台车我都要批评，那就是驾驶坐姿不是特别的理想啊，理想的更不理想一些。那他们不理想的点在哪儿呢？就是这个方向盘啊，向后调节的程度不够。当我把座椅调节到方向盘距离合适的时候呢，我的腿就相对来说有一些憋屈。这个驾驶坐姿的问题啊，我觉得是目前中国品牌比较普遍存在的这个人机工程学的一个问题。那在驾驶坐姿方面啊，我还是觉得
目前的欧美品牌，他们在这个坐姿的调节宽容度会更好。来到第2排呢，也一样啊，蓝山座椅的这个侧翼的支撑会稍微好一些。还有一个点啊，就是蓝山的这个第2排座椅呢是有腿托的调节的，而那台理想 L8呢是没有的。这2台车啊，它们的前2排的座椅都配备了加热、通风、按摩，第3排也有加热啊，所以这些方面的配置，他们确实都做得非常的到位。小魏同学，理想同学，打开座椅按摩。而按摩的舒适度来讲呢，2台车主观体验还是差不多的。接着我们再来看看智驾，他们在硬件方面呢配置还是很接近的，具体可以看表格。理想 L8 的优势呢在于它配备了2块 Orin X 的芯片啊，算力更强。而魏派蓝山呢，它比理想 L8 多了2个毫米波雷达。有了这样的硬件配置，它们实际的表现又怎么样呢？接下来就让我们上路实测一下啊！有请李昂老师帮我开另外一台车。好，我们现在已经驶出公司了，我现在给它启动智驾。NOA 已激活。现在我们进入了一段隧道啊，大家知道隧道里面其实 GPS 的定位会信号比较弱，或者是根本没信号。那现在就更依赖它的摄像头对于周边环境的判断了。进隧道的这条路啊，这个弯道曲率是很大的。我发现这台车它还是很好的保持在了车道的中间。前方刚才800多米需要左转啊，它刚才就已经开始从最右侧车道开始变道了。现在变了第2条车道，都非常的稳定啊。哎，前面掉头道自己变道变回来，这个 HUD 太生猛了。来，智能驾驶已暂停，请控制方向。有点慌，接管了一下。现在前面左转的绿灯刚好倒计时最后几秒开始变红灯了，然后它也比较提前。比较早就开始减速了，前车起步了，现在它也跟着起。这个左拐拐得非常好，然后前面现在是2车道汇成了1车道，上面限速是30，因为前方可能有学校，然后它又严格的把车速降到了30。前面有改道施工了，看看它的判断。非常窄啊，我稍微有点紧张。这边没办法了。即将向左变道 ，NOA 已退出，方向盘控制已退出。刚刚他虽然说了一句即将向左变道，但是我发现他稍微有点犹豫，然后这个时候我介入了一下啊，因为刚刚这个路况确实，地面呢又是实线，然后右边呢再向前走的话是非机动车道，左边又是回到了刚才施工前的这个机动车道啊，所以这个部分如果他没有判断好，那我觉得是可以原谅，可以理解。这转向灯打得挺早的嘛。这个后车间距不算太远啊。变得还是挺果断。刚刚这个地方他走错车道了，我看他现在怎么处理。他现在在直行道上，然后他的导航呢是要左拐的，然后他现在也打了左转向灯。哎呀，现在手足无措了他，他慢慢的，他慢慢的划过了这个起止线啊，然后他选择了违章，在直行道左拐。即将向右超车。对，第2条车道也是左拐，刚刚这个队排的比较长，他选择了向右变道，然后跑到前面，这一点还挺智能啊。正在避让侧方车辆啊，这边上这个大卡车。确实现在会在车道的稍微偏左一点点。右边没车了，走啊，变道啊。前面这个车道没了，
变道啊，大哥变道啊，变道啊！变道还不变道？哎，什么呀？不是这早他妈10几秒前就可以变了，什么玩意儿啊？哎，现在才变道，真的是。哎嘿，大哥，什么呀？变道啊！哎呀，刚才超过的卡车都超过来了，大哥变个道，哎呦实现了，完了。不行不行不行，什么呀这是？这又是一个比较有难度的路口。哎，他选择了先停车，让左边的大货车去过，被后边的司机滴滴了啊！但其实也没毛病，因为在左拐之后呢，这边这个车道显示只有一条，然后左边又有大车，他还是胆子比较小的啊，安全起见可能就停下来了。前面又是一个复杂的路口，这边左边施工，哎，这个判断还不错，改道了。这边根本就是，如果是依赖高精地图的话，像这样的路况是没有办法判断的。更重要的就是靠它的这个摄像头获取信息，然后依靠它的算法去做这些决断。刚才这个区域啊过得还真的不错，地面的划线都非常的乱，但它还是很顺利的通过了这个施工的复杂路段。大哥，变道啊！大哥，变道啊！我，你这个有点激进啊！他为什么到这么前才把这并进去啊？我不知道啊，啊，这卡车又出现这问题了，这支架真不行啊！刚刚这一段交环隧道啊，非常有意思。路面显示的限速是60，但是整个车流啊，大家都在开80，他选择了跟随车流的速度走啊。我相信这也是一个人类司机会做的决定啊。当然，我们不鼓励超速，但是有的时候在这种情况下，可能是人类会选择灵活处理，而他这一点还有点人性化。刚刚又是一个复杂的情况啊，前面这个宝马，他从最左侧车道要变到最右侧车道去，这个人在出口这边这种突然的急刹车，然后变到最右的情况是非常危险啊，他很保险的选择先刹车，跟在这个车后面，这样让速不让道嘛。如果直接变道绕过去的话，是非常危险的。左后方有一辆腾势，距离还挺近的，我看他怎么操作啊，还是老操作，刹车，然后要等，估计要等好久才会变出去，这下还行，这下还行。就给人感觉这个车啊，还是机器在开，不是人在开，这太不像一个正常的老司机了。刚刚有一个避让动作，他做的也还是比较好的啊。左边那台福特呢，它有点在压线行驶啊，然后蓝山过这台车的时候呢，它稍稍在车道里面靠右了一点点。刚刚有一台车从我的右边直接穿插到我的左前方啊，它连续变道的，而且车速非常的快，但是呢，它没有急刹车，这一点我反而是要给好评的，因为按照刚才这台车，它与我们的这个车速差，它比我们快很多，它直接从右侧穿到我的左前方。其实如果按照普通的一些 ACC 自适应巡航来判断的话，可能当它穿到我的正前方的时候，这个系统就会忽然来一脚紧急制动了，但是它没有，那很可能因为它的这个算法和人的这个判断是一样的啊，能预判到它这个趋势会很快的就穿到我们的左前方，所以这个时候呢，它并没有选择突然来一个急刹车，反而这一点啊，我觉得是非常好的。所以我相信在它这个算法里面啊，如果需要制动减速，那不仅仅是跟前车距离非常近的时候需要减速，它可能还会考虑到这个前方车辆跟我们的速度差，如果它比我们快很多，即使在我们前方距离比较近的地方，那它也不需要采取一个急刹车的措施。哦呦，大哥，你这个道变的
从一根快的道变成了一根慢的道，还压了实线，然后又不走。我的对面，哦呦，路边有一根木条，其实车并没有避让，我不知道是他真的算出来是压不到，还是真的没有看见。哎，有一辆大货车突然从右前方插进来，它这个预判还是挺好的。刚刚那个大货车呢，还没有完全侵入到我们车道的时候，它就已经提前开始减速了。哦，这个就不太对了，错过路口了，而且有一个实线变道啊，被拍了啊，这个违规要算我的了。可能一方面也是因为右侧的大货车非常多、非常密集啊，没有及时变到这个出口的这条车道去。然后我再给他一次机会啊，从下个出口出。即将向右变道。现在前方700-800米，这个出口他已经学聪明一点了，你提前变到最右侧车道了。刚才那个情况，如果我不及时介入的话，其实还是蛮危险的。这个匝道下的，哎，大哥，哦，寻找了一下车道在哪里，来看看，哎，他还向左借了一把，挺好的。刚刚这个判断的非常不错啊，右侧车道呢有一个大型车辆停放在那里，它很远其实就已经识别到了啊，非常提前就减速了，大概有100-200米就开始减速了吧。然后它也是在确保左后方安全的情况下呢，进行了一个变道。哦，这个厉害。他可能就像老司机一样啊，提前判断这个红灯呢可能快要变绿了，然后他比较早的减速，然后差不多在它红灯变绿之后呢，那这样呢他就不用完全从静止进行起步，那这样其实是会省一点能耗的哈。好，我们现在已经到达了目的地啊。好，李阳老师刚才违章了吗？他自己开违章了2次，但是那也得算你的啊。对你呢？我不信你没有违章。也是2次。其实我觉得刚才这段路啊，既给我有惊喜，也有一点惊吓。怎么说呢？2个违章，第一个我觉得是很不应该的，是在一个直行道上进行了左转，这个我觉得是一个提前预判的问题啊。还有一个我觉得情有可原，是在要下高速的时候，可能是因为右侧的大货车太多太密集啊，他一直不敢变过去，然后一直到出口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已经太晚了，他进行了一个实线的变道，但是已经变过去的这个车道呢，也还不是出口的这个车道，所以我们就错过了出口。也有一些惊喜啊，惊喜在哪儿呢？我觉得它某些时候还是挺人性化的，像在刚才那个交环隧道的时候，虽然这个隧道的限速牌是60，但是它在进这个隧道的时候呢，它其实是完全跟着这个车流的速度走，车流差不多都是在80的车速走。那其实它按照我们真人的这个思维习惯啊，它其实适应了这个车速。然后呢，当然我们不是鼓励大家去超速啊。它还聪明的一点在哪儿呢？快出这个隧道的时候，大家的车速都慢了下来。我不知道它是不是预计好的。最后出这个隧道之后呢，最终做到的区间限速，实际的速度是60，平均做到了60。那对，这个跟我们人类的驾驶习惯比较近。还有一点就是在过一些红绿灯路口的时候啊。如果是个老司机，经常会有那种动作，就是这个红灯读秒快结束了，他提前减速，让车子慢慢滑过去。他刚才好几次也是这样的，我相信这绝对不是巧合，因为如果是一个正常的红灯，它的减速不是像一个即将要变灯的那个减速的趋势去做的，所以这个点它也是比较的聪明的。
那你那台车有什么好玩的点吗？我这台车我遇到过很多的情况，就是左侧这边有一辆车，然后我超过去了之后，前方还有一辆车，但其实这两个车空间很大，绝对够它变道过去。但是它就是一脚加速上去之后，然后刹车跟在后面走很久，然后后面这辆车都已经又超过我们了，它还没有变过去。然后最后我实在是忍无可忍了，跟的时间太久了，然后我变道出去了。这个我是觉得这个还是相对整体，刚才一路下来给我感觉这辆车可能还是更多的会偏向于是一个机器在驾驶，而不像一个人在驾驶。就是它有很多动作，包括我们刚才同事跟着我们来在车外看我们这个车的一些动作的一些选择和一些规划，也是跟我大概有同样的感觉。所以我觉得它的这个驾驶辅助，最起码从我们看过来，还是有一定的可以去往真人驾驶这个习惯和老司机这个习惯方面去靠的。当然了，它在公路口等等这方面还是挺好的，我觉得这两台车在智驾方面，其实它各有做得好的地方，也有一些弱点。当然，现在的智驾的水平大家千万不能当一个完全的自动驾驶来使用，因为他们要是出现什么问题的话，最终负责的肯定还是那个开车的人。对，因为刚才我也有接管过，就是在一个路口的，因为它的这个路口前和路口后的这个车道它不是对着的，它要弯着的。然后这边有个大卡车，它虽然说我感觉它是能够安全的过去的，但是我还是慌了一下，接管了一下，掰了一下方向盘。所以这个在用智驾的这个小伙伴遇到这种情况，还是不要过于相信它，该接管的时候一定要接管。好，这两台车体验下来我觉得现在真的是大家都在去争取这个冰箱、彩电、大沙发还有智驾。而且现在这个市场竞争的节奏你哪怕只是相隔一点点的发布时间，那这个后发的车型往往就是具有一些优势。但是这个后发的车型可能很快又会成为别人的前浪，被拍在沙滩上。好在现在这些产品他们都有在软件方面进行不断升级迭代的能力的，所以大家目前遇到的一些小问题可以不用太过担心。这些在厂家看到我们的真实的使用反馈之后，我相信他们一定会进行完善的。好，今天的车子我们就带大家体验到这里，欢迎大家在评论中留下你们的看法，我们下次再见。